楚红英，你看到了吗？他们都在跪你，而你是本座的。除了本座，谁也没有资格站在你身边，看着众生皆福的风景。楚红英，只要你签了这退婚书，本王可以看在楚老将军刚战死的份上，给你留最后一点体面。殿下，我父亲尸骨未寒，龙城边关10万大军深陷重围，你作为兵部兼兵部，西派一兵一卒，第一件事却是赶来我楚家退婚。楚红英，你还不明白吗？楚家败了，你父亲贪功冒进，导致10万大军被困龙城，皇上没判你楚家满门抄斩，已经是天恩。你现在是个不祥的孤女，难道还妄想做本王的正妃？看着他狂妄的嘴脸，我的情感总生毫无波澜。从现代降临到这个冷兵器时代，身为顶尖军武统帅的我，看待世界的方式只有弹道与口径。他以为自己在施压，却不知道自己正站在一个现代杀神的有效致死半径内，喋喋不休。签了退婚书，交出你楚家藏着的另一半调兵虎符，本王可以做主，抬你进府做个侍妾，保你下半辈子衣食无忧。侍妾，算你识相，以后安分守己。楚红英，你疯了，竟敢撕毁圣旨！大楚律例，将士阵亡不满7日，皇室不得因私废除姻亲，违者狠同入军。赵牧尘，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不是你退我的婚，是我楚红清休了你这个贪生怕死的废物。你找死！来人，楚红妖抗旨不遵，给我拿下，搜出虎符！我看谁敢动！你会用弩？楚家连弩明明需要30斤臂力。30斤臂力，那是你们兵部造出来的垃圾。滑轮偏离，受力不均，击溃卡壳率高达30%。我父亲根本不是贪功冒进，他是被你们兵部提供的劣质武器害死的。报！龙城旗舰，北敌大军5万铁骑正在攻城，副将全部战死，最多3日，龙城必破。北敌军将长驱直入我大楚腹地。5万铁骑，完了，龙城守不住了！快护送本王回京城！站住！龙城若破，大楚北境生灵涂炭，指望这些朝廷的废物，只有死路一条。楚家军听令！末将在！备马，随我赴龙城！楚红英，你一个连鸡都没杀过的女人，带着30个残废去龙城，你是去送死？殿下，你最好祈祷我战死沙场，因为若我活着守住龙城，待我班师回朝之日，第一枪就挑了你兵部的牌匾。主子，大楚边关将破，我们的探子已经准备好接您回国了。不急着走，去查查楚家这个声名狼藉的大小姐什么时候学会了墨家失传的击国术。主子的意思是，大楚的江山我要，这个女人我也要。大小姐怎么停了？风速3级，空气湿度85%，林中飞鸟盘旋不落，地面有新鲜的战马重踏痕迹。赵牧尘那个废物，上阵杀敌不敢，内斗倒是积极。楚大小姐，三殿下有令，交出虎符，留你全尸，否则不仅是你，这30个残废也得死在这乱葬岗。大小姐快走，我们拼死拖住他们。退下，50人，制式连弩，装备精良，可惜站位太密集，缺乏纵深掩护。死到临头还胡言乱语，放箭！怎么可能？他的连弩不需要重新上弦。跌裂的齿轮咬合，我只加了一个偏心轮，就去掉了你们60%的上弦时间。时代变了，蠢货！回去告诉赵牧尘，洗干净脖子，等我从龙城回来。主子，这女人的身手毫无内力，却招招致命。那些暗卫在她面前就像待宰的羔羊。哼，偏心轮有意思，传令下去，我们的队伍改道去龙城。主子要去帮他？帮？本座去看看，这只能造神兵的野猫，到底还能给我带来多少惊喜？
大楚的冶炼技术还停留在生铁和熟铁的粗糙混合阶段，含碳量极不稳定，直接做枪管必霸堂。按经典比例混合，加氮氢和烈酒作为粘合地进行颗粒化处理，不仅防潮，燃烧速度和推力更是粉末状的数倍。火药有了，接下来是枪。虽然没有膛线，只能做滑膛枪，但在30步的致盲和散射范围内，足够把古代的重甲轰成筛子。围起来，直接放火，烧死这贱人！烧死我！楚家兵器库空了，逼得你拿根烧火锤出来壮胆，给我！你话太多了。药法，这是药法！我说了，这是降维打击。回去告诉赵牧尘，再派人来烦我，下一枪我轰碎他的天灵盖！滚！看够了吗？滚下来！好可怕的暗器，不需要内力，不需要弓弦，却能发出天雷之音，瞬间破开10人重甲。楚大小姐，你藏得可真深啊！敌国质子，燕行舟，赵牧尘杀不了我，换你这个北狄人来试试。哼，别把我跟那个蠢货相提并论。本座若要杀你，刚才透出你炼铁最虚弱的时候就动手了。那你大半夜不睡觉，跑来这荒郊野岭看我打铁？我来看我未来的盟友。盟友？你一个被囚禁在大楚的质子，自身难保，拿什么跟我结盟？就凭我知道，你那30个残疾老兵根本走不到龙城。楚红叶，我知道你要去救你父亲的旧部，但龙城外有我北狄5万铁骑，你就算是我这种天雷神兵，一个人又能杀多少？跟我合作，我在京郊暗藏了500匹北毒雪花葱，日行千里。我还掌握着北狄大军的兵力布防图和粮草路线。我送你最快的马，给你最准的情报。条件：第一，帮我杀出京城，掩护我回北狄；第二，把你手里这能发出天雷的兵器图纸给我一份当嫁妆，如何？燕行舟，你的马和情报我要了。至于嫁妆，你最好祈祷你的情报是真的，否则这枪管里射出的弹片就是我送你的随葬品。听懂了吗？成交，我的女将军。楚红英，前面就是京城最后的关卡，北门。守城的3000羽林卫已经拉起了绊马索，城墙上还架着10架重型床弩。我的雪花锤再快，也撞不开那扇包了铜皮的千斤闸。谁说要撞了？老宋，大小姐，末将在。把我刚才在铁匠铺里打包的那几个陶罐拿过来。几罐装满黑色粉末的腌菜罐子。楚大小姐，你该不会打算用它们把3000羽林卫砸晕吧？燕行舟，看好了，这就是我要教你的第2课，什么叫定向爆破。城下何人？3殿下有令，今日全城戒严，任何人不得出城，立刻下马受缚，否则床弩伺候。那将领可是大内的高手，要不要本座出手，替你把城上的杂碎清理掉？不用，掩护我，给我争取实习时间。实习？好，本座倒要看看你还能怎么翻天。冷月，全体都有，后退50步，所有人趴下，张嘴，捂住耳朵。听大小姐的，全体卧倒。卧倒？本座堂堂北狄摄政王，就算泰山崩于前也不想七窍流血变成聋子，就给我趴下！地龙翻身了！天罚
这是天罚呀！城门没了。楚红英，你这女人简直是个移动的怪物。既然上了我的贼船，就得守我的规矩。我的规矩就是，在射程之内，我就是神。楚家军听令，随我冲阵，敢有阻拦者，杀无赦。从逃出京城开始，你已经在马背上磨了整整2天的刀片。楚大小姐，你那把能喷火的烧火棍已经足够害人了，你现在又在鼓捣什么暗器？华铜枪的装填速度太慢了，如果真的面对你北敌的5万铁骑，我开1枪的时间足够敌人的重骑兵冲锋50步，把我踩成肉泥。所以，你打算怎么办？我要让死亡的频率跟上我扣动手指的速度。大楚冶铁技术不行，但你们北敌弯刀的包柄里却藏着上好的高碳弹簧钢。我做了一个转轮，可以预装6发定装火药和圈弹。不需要重新装填，连续射击6次，这不可能。姬国如何保证每一次都能对准枪管而不炸膛？棘轮机构和气缸锁定原理，跟你解释了你也不懂。你只需要知道，等我把这把转轮手枪拼装完成，30步之内，我一个人就是一支军队。主子，龙城急报，北敌前锋大将乌图鲁已经率领1万先头部队抵达龙城外围，楚老将军的旧部死守城门，但粮草已绝，最多撑不过明天正午。大小姐，我们连夜赶路吧，死也要死在龙城。明天正午，太慢了。雁行舟，距离龙城最近的峡谷隘口在哪？龙城外30里，落马坡，那里地势狭窄，是乌图卢大军运送工程器械的必经之路。怎么，你那500骑兵，难道想去截杀1万正规军？不是截杀，是屠杀。苍狼，把你带的所有高浓度烈酒和面粉全部装车，跟我走。烈酒和面粉，你疯了？你拿这些东西去劳军吗？雁行舟，今天我教你第3课，什么叫粉尘爆炸。哈哈哈哈！楚家那个老不死的一死，这大楚就全是一群软脚虾。能攻破龙城，本将允许你们屠城3日，抢光他们的金银和女人。你把面粉撒在半空，让烈酒在地上流淌，这算什么阵法？就算点火，也烧不死几个人。楚恒之，你是在白费力气。风速2级，峡谷地形形成天然风洞，空气中粉尘浓度已经达到爆炸极限。老宋，动手！什么东西？上面有埋伏！放箭！给我把上面的楚军射成刺猬！时代变了，冷兵器的蠢货们，感受一下工业文明的愤怒吧。这到底是什么妖术？你到底是个什么怪物？这不叫妖术，这叫物理学。燕人的阵型已经被彻底趴坏，楚家军，马，随我收割残局！我的眼睛，我的耳朵听不见了！天火，长生间降下天火了！快跑啊！不许退！谁敢退一步，杀无赦！给我结阵，结防御阵营，他们人少，跟我杀上去！你是什么人？你手里拿的是什么妖物？竟然能在100步之外击碎钢盔！大楚红英。至于这是什么，这是专门送你们去见长生天的通行证。放箭！杀了这个妖女！给我杀！大帅死了！真的是妖女！快逃啊！大小姐神武，楚家军杀呀！杀！连续发射，100步穿杨。楚红小子从哪里学来这些东西的？如您把这东西装备给大楚的100万大军，我北敌岂不是要亡国灭种？雁行舟，我之前说过，我的规矩就是规矩。这天下谁能拿到这些武器，也不取决于大楚，也不取决于你北敌的大汗，只取决于我想让谁赢。现在跟我去龙城收复失地。
城门紧闭，城墙上连巡逻的守兵都撤换了，看来里面的人比外面的敌人更棘手。那是你们大楚三皇子赵牧辰的旗号。看来这位监军大人已经全面接管了龙城，打算把你们楚家军残众锁在城里等死了。你这500人虽然厉害，但这城墙高达10丈，没有攻城器械，你进不去。老宋，喊话！城上的人听着，楚家大小姐楚红英在此，携老将军虎符，特来接管龙城防务，速速打开城门。哪里来的黄毛丫头，竟敢冒充楚家后人？哼！三殿下早有命令，楚家通敌叛国，剥夺兵权。本官不管你拿的什么假虎符，立刻滚出龙城地界，否则乱箭驱逐。千林，你这无耻狗贼！老将军在前线拼杀，你克扣粮草不发，现在还敢倒打一耙？老东西，省省力气吧！现在这龙城是我钱某人说了算。放箭，给他们点颜色看看，别伤了人，下走就行。他占着地利，死不开门，你打算怎么讲道理？物理学告诉我，在绝对的射程优势面前，讲道理不如讲真理。风向东南，风速2级，距离800步，抛物线计算完毕。这丫头在干什么？拿着根铁棍对着天，还以为他是雷神下凡吗？第一枪打的是帽子。10息之内不开城门。第2枪打断那根赵字大旗。第3枪，钱大人，你想试试你的膝盖骨有没有铜帽子硬吗？开门，快开门！别让他开第2枪，他是妖怪！开门啊！我能活到现在，真的是这女人手下留情了。楚红英，就算你进来了又怎样？城里全是本官的人，你若敢轻举妄动，我们一拥而上，你插翅难飞。1000人啊！楚大小姐，你的天雷能在不伤及无辜的情况下，让他们乖乖听话吗？他们也是大楚的子民，只是跟错了主子。对付这种乌合之众，不需要动用火劈。大楚将士们，我乃楚家主将楚红英，我不杀自己人。现在闭上眼睛，捂住耳朵，还来得及！别听他妖言惑众，给我拿下！夜行舟，闭眼！钱大人，从现在开始，龙城我接管了，你有意见吗？没意见，下官愿交出兵权，大小姐饶命，饶命啊！大小姐，楚家军副将雷暴参见大小姐。老将军他……雷叔，我父亲没有给楚家丢脸，现在我带你们回家，解开镣铐，吃饱饭。北狄的大军还在外面等我们呢。不战而屈人之兵，这女人真的是上天派来惩罚这个时代的吗？大小姐，城中粮草只够吃3天了，更要命的是防城器械。3年前兵部拨下来的20掌8牛弩，木质早就受潮变形，原本需要8头牛或者30个壮汉转动绞盘才能上弦，现在卡槽磨损，根本拉不开弦啊！木质虽然受潮，但主轴的铁性还在，弓臂的韧性也够用，只是传动系统的设计太蠢了，30个人拉一次弦，效率太低。哦，面对这堆破木头，楚大工程师又打算施展什么仙术？少说风凉话，过来干活。雷叔，带人去把城里所有的生铁锅、铁轮子，甚至是马车的轴承全给我拆了搬过来，我要现场改装。你加这几个轮子进去有什么用？这东西原本需要30个人的力气。阿基米德说过，给我一个支点，我可以撬起地球，这叫杠杆原理和滑轮组减速增扭。燕行舟，你不是自诩武功强劲吗？过来，单手转动那个摇柄。一个人？大小姐，您施了什么仙法？这8牛弩一个人就拉开了？不需要内力，不需要人数，只需要几个铁轮子。楚红英，你这脑子里
到底装了一个多可怕的世界？可怕的还在后面。这箭头上绑的是我特制的发烟弹，不伤人，但能让敌人的视线彻底报废。夜行舟，看准那座攻空塔，现在扣下嵇康。神仙显灵，大小姐威武！20架床弩全部按这个图纸改装。明天太阳升起的时候，我会让北狄人知道，什么叫真理只在大炮的射程之内。大小姐，敌军已经开始列阵了。您费了半我功夫缝的这个大布袋子，到底能干啥？难不成还能飞上天去请神仙？难不成？雷叔，自信点，把南火油去掉。今天我不请神仙，我就是神仙。夜行舟，进来。楚大小姐，你这是要带本座殉情吗？少废话，抓紧了，我带你看看什么叫热气球和浮力定律。活了，这布袋子活了！热空气度小于冷空气，所以我们会飞起来。各位，守好城门，等我的旗语。那是什么怪物？天上怎么会有船？长生天显灵了！楚红桥，你到底是个什么神仙？被你这般俯瞰，地上的这数万大军，简直就像是随意摆弄的棋子。在科学面前，冷兵器战争本来就是一道透明的算术题。夜行舟，看好了，接下来我不费一兵一卒，就能让他们的骑兵大阵全线崩溃。敌军骑兵密集度最高在左翼，距离600步。雷叔，看你的了。大小姐来指示了，左翼600步，床弩绞盘准备，换上特制明酒箭，放！射偏了，全射到天上去了。大楚的弓弩手都是瞎子吗？全军听令，骑兵准备冲锋。拉住缰绳，稳住战马！怎么回事？马怎么疯了？没有火攻，没有毒药，仅用怪声就废了我1万铁器，这又是什么妖术？这叫声学。马的听觉频率范围可比你们人类大得多。我只是给他们听了一首人类听不见的安魂曲。敌军士气已崩，该进入谈判环节了。楚红梅，如果你是本座的敌人，就算追杀到天涯海角，本座也要先杀了你。可惜你现在是我船上的人，给我老实待着。楚家丫头，少装神弄鬼！就算你有妖法，我北狄还有5万大军，若笑出龙城，我保你们楚家军不死。呼延特，北狄的将士们听着，我乃大楚龙城守将楚红衣，你们的冲锋在我眼里如同笑话。我不用一兵一卒就能让你们的战马发疯，看看你们头顶的天空，我的眼睛一直注视着你们。现在我给你们最后一个机会，退出大楚国境30里，否则下一轮的攻击将是真正的天火燎原。狂妄！你以为你是谁？没有大楚皇帝的支援，你们就是一座孤城。再说了，我北狄摄政王燕行舟大人生死未卜，必定是被你们暗算了。全军听令！闭嘴！呼延拓，你睁大你的狗眼看看，
本座是谁？摄政王殿下，您怎么楚家妖女挟持了您？殿下放心，末将拼死也会救您回来。救本座？呼延图，你脑子被马踢了吗？本座现在是楚大小姐的贴身护卫，楚大小姐说了，让你们退兵30里。你是没听懂，还是想让本座亲自回去教你规矩？殿下，你被下蛊了吗？燕行舟，你发什么疯？谁让你擅自加戏的？楚红晶，你不是说你的规矩就是规矩吗？本座现在觉得你的规矩很合本座的胃口，这天下太无趣了，只有跟在才足够刺激。所以我不仅不走，还要看你怎么用你那些科学把这天下翻个底朝天。大小姐，您画的那些带齿轮的暗器零件，要求太精细了。咱们这几百号人日夜赶工，一天最多也就能打出10套。这要是给全军装备，得干到猴年马月呀！一天10套，太慢了。你们这样各自为战，从头打到尾，不仅效率低，而且每个工匠的手法不同，打出来的零件根本无法互换。大小姐，千百年来打铁不都是这样吗？手艺好的打得快，手艺差的打得慢。千百年来的老规矩，今天全给我废了！雷叔，听好我的指令，把这几百号人分成10个组。分组？第一组只负责熔铁倒模，第2组只负责抡锤粗打，第3组只负责打磨左边的齿轮，第4组只负责打磨右边的卡素。听懂了吗？每个人不需要会打造完整的兵器，每个人只需要重复做且只做一件事儿。这怎么行？连个完整的物件都没打出来，这传出去，咱们这帮老手艺人的脸往哪儿搁？这叫什么打铁法？这叫标准化流水线作业。在我的兵场里，不需要你们有艺术家的自尊，只需要你们像机器一样精准，按我说的做。我保证，一天的产量能翻50倍。50倍？楚红衣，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若是大楚的100万大军，每天都能产出成千上万件那种恐怖的兵器，还没完呢。人力终究是有极限的。燕行舟，你看那边那个巨大的腿锤。怎么，你打算用内力去推动那个千斤锤？内力太原始了。我今天教你第4课，什么叫热力学。没有一丝内力变动，这铁锅里的白气居然能举起1000斤之力。这是蒸汽动力机雏形。燕行舟，看明白了吗？你引以为傲的绝世武功，在机器的轰鸣声面前一文不值。时代已经被我推着往前走了。楚红丽一，你到底是个什么神仙？本座真是越来越舍不得杀你了。我甚至想把你锁在北狄的皇宫里，看看你还能造出什么怪物。哼，那得看你的笼子够结实了。雷叔，机器开动，全程大生产。目标是楚红提。3殿下有令，这妖女用妖法控制了龙城，必须活捉，逼问妖法秘籍，若反抗，杀无赦。哼，这太守府连个巡逻的守卫都没有，这妖女真是不知死活。不好，有机关！三看，我的眼睛瞎了！大楚3皇子养的狗，轻功倒是不错，可惜啊，连你家大小姐的房门都没摸到，就被几妖光给废了。妖女，你用了什么妖法夺了我的眼睛？有种放我出来，堂堂正和比试一场！比试？你也配？这是利用光命电阻原理制作的简易光电感应半雷，只要你们遮挡了光线，就会触发机械开关。跟你解释了，你这蠢货也听不懂。楚大小姐，这些杂碎吵到本座睡觉了，需不需要本座帮你把他们的脖子拧断？我不喜欢血腥味，洗地很麻烦。再说了，死人是不会开口的。把他们拖进我的实验室，我要给他们展示一点真正的神奇。哦，不杀人还能让他们乖乖开口？你这女人的手段真是比我北狄的酷刑还要让人期待。楚红林，你死了这条心吧！我乃死士，不知疼痛，不惧生死。你就算用烙铁烫穿我的皮肉，我也绝不会吐露3殿下运粮队伍的路线。骨头挺硬，
楚大小姐，你确定不用我的分筋错骨手？肉体的痛苦是有极限的，但对未知的恐惧是没有底线的。死士不怕刀剑，那你怕天谴吗？哼，装神弄鬼！我不需要用烙铁，我只要一抬手，就能召唤9天之上的雷霆。你把雷电装在了瓶子里。现在这道雷霆距离你的天灵阁只有半寸，我不杀你，但我能让雷电穿透你的大脑，你会活着，但你会变成一个口吐白沫、大小便失禁的痴呆儿。这就是神法。不要劈我！神仙饶命！我全说。三殿下的粮草走的是落英剑，有3000重甲兵护送。把雷公收起来！求求你把雷公收起来呀！雷叔，记下来了吗？落英剑。大小姐，您真的是雷部正神下凡啊！雷叔，这叫静电感应。算了，随便你吧，把人压下去。驯服凡人算什么？你连天上的雷电都能驯服。楚红英，你告诉我，这世上还有什么是你掌控不了的？有啊，比如某个一直赖在我身边不走的北狄摄政王。不过你最好祈祷你别惹我生气，否则下次这瓶子里的闪电我就直接连接到你的折扇上。1、2、起！楚大小姐，你确定要让本座带这个丑东西？本座若是带上它，哼，这北狄第一美男子的名号还要不要了？那是利用活性炭吸附原理制作的简易防毒面具，待会儿谷底的浓度会非常高。你要是想保持你高冷残忍的摄政王形象，最好带上，不然你会比底下那些人更丢脸。哦，你又炼制了什么穿肠烂肚的毒药？我早就说过，你骨子里比我还心狠手辣。我不制毒药，那太不人道了。这是从动物骨骼中提取的白磷和一些化学发光物质。雷叔，布置的怎么样了？大小姐，按照两侧的岩壁上已经用这种发光的涂料画满了冥界恶鬼的图案，只要天一黑，峡谷里简直比地府还吓人。不过，这就能吓退3000重甲兵吗？视觉恐吓只是前菜，用来瓦解他们的心理防线。主菜是我提炼的那些仙器。华伦坏道网检查完毕了吗？两岸悬崖之间架了12条主索道，滑轮和挂钩都上好了油，另一头绑着巨石作为配重，只要砍断绳子，巨石坠落，就能把任何重物直接拉上天。你到底是怎么计算出这些绳索的受力角度的？不费吹灰之力，就能将1000斤重物搬运于无形。楚红英，你的脑子若是劈下来看看，里面是不是装满了精妙的齿轮？别急着夸我，重头戏马上开场。带上你的猪鼻子，我们该隐蔽了。都给我打起精神！此地险要，谨防楚家军残部偷袭。有鬼啊！将军，墙上有阴兵借道！慌什么？装神弄鬼！弓箭手准备！是毒气！快捂住口鼻，屏住呼吸！这是什么妖法？我的天，我拿不住了！哎呀，我的肚子！救命啊！这就是你说的毒气！他们没被毒死，他们快被笑死了！楚红英，你不仅杀人不用刀，你还能让人笑着把命交出来。以氧夏花2弹，吸入后会引发面部痉挛和极度的神经亢奋，在医学上这是用来做拔牙麻醉的，不过浓度稍微调高了一点。楚红静，本座突然觉得惹怒你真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情。如果你把这东西丢进我北狄的朝堂，满朝文武笑成一团，那画面太美了。别发骚了，摄政王殿下，趁他们笑得没力气，干活。妖君！配祖祖，砍绳放巨石！
我的粮，废了！天书地拧，鬼斧神工，用石头下坠的力量把几万斤的粮食拉上天。楚红莹，你把重力玩弄于股掌之间，这就是物理学中势能与动能的转化。燕行舟，你看，不流一滴血，3000式军粮就姓楚了。楚红莹，你发什么疯？本座彻底输了。本座原本以为这世上只有极致的杀戮曾让我兴奋，但今天我发现，你脑子里的那个世界，比我见过的任何光剑影都要迷人万倍。摄政王殿下，你这算是向科学低头了吗？不，本座是向你低头。这天下归你，你归我，如何？想得美！本工程师的聘礼至少也得是一座能打造电狼机的重工业基地。你这连蒸汽机都没见过的封建文后，慢慢排队吧。大小姐，天塌了！大楚朝廷认定您拥兵自重，身怀妖术，皇帝下旨命平南大将军率兵5万讨伐龙城。同时，北狄呼延拓集结了剩下的5万铁骑，与大楚达成了临时停战协议。两军从南北两面夹击，10万大军，明日就要合围龙城了。哦，10万人，龙城的守军现在有多少？加上收编的残部，满打满算不到5000人，1比20的兵力悬殊。大小姐，咱们这次是真的插翅难飞了。5000对10万，确实麻烦。楚红英，你继续搞你那些精妙的小玩意儿。今晚本座出城一趟，去把大楚平南将军贝将你要去哪？十王九将死后劝大军群龙无首，自然溃散。虽然麻烦了点，但为了你，本座不介意让双手沾满鲜血。燕行舟，把你的匕首收起来。我说了，我的战场不需要流血。你把主将杀了，谁来观赏我接下来要上演的世纪魔术？魔术？面对10万大军，你还能怎么玩？听过海市蜃楼吗？当空气密度发生剧烈变化时，光线会发生折射和全反射。如果我再给这10万大军制造一场伸手不见五指的大雾，然后在这个天然的幕布上给他们放一场神明降世的电影呢？你要用光和雾把10万大军当猴耍？答对了，雷叔，把兵工厂所有的硝酸钾、松浆和干冰全给我搬上城墙，准备4台巨型蒸汽鼓风机。我要给这10万人洗洗脑子。不过是个黄毛丫头装神弄鬼。呼延将军，今夜攻城，踏平龙城。将军不可大意，那妖女会放能在天上飞的火船，还会降下雷罚。这是什么妖物？全军防备！天然的丁达尔效应幕布已经准备就绪，大型幻灯拼放映开始。神仙显灵了，老天爷发怒了！长生天，是长生相降罪了，我等凡人怎敢与神明作对呀？楚红英，你看到了吗？他们都在跪你，而你是本座的，除了本座，谁也没有资格站在你身边，看着众生皆服的风景。别急着陶醉，视觉恐吓只能让他们害怕，要让他们彻底丧失战斗力，还需要一点点听觉上的小震撼。走，上气球。本座若是闭上眼睛，岂不是错过了你这神明降下天罚的最美瞬间？疯子！倒数3秒，3、2、1，投弹！
真的是天罚！再也不打了，神仙爷爷饶命啊！楚红英，你干什么？高空作业，注意安全！你之前说你想造什么内燃机，需要一座重工业基地做聘礼，大楚给不了你，他们只会把你当成妖怪，但我能给你。只要本座以北狄摄政王之名起誓，北狄12州72座铁矿、100万奴隶、万顷煤田，全部是你的实验室。本座把整个帝国打下来，给你做聘礼。你跟我走。燕行舟，你的聘礼很诱人，不过我要用我的机器、我的轨道、我的蒸汽机一路碾压过去，自己去拿。你愿意做我这个疯狂帝国的开路先锋吗？好，本座就给你做一辈子的开路先锋。谁敢阻碍你的科学，本座就让他灰飞烟灭。摄政王，最后的情报：大楚皇帝和北狄可汗彻底急眼了，他们倾全国之力组建了整整10万皇家重装铁骑，正朝着龙城狂奔而来，誓要将咱们的工厂踏平。10万重骑兵，大楚和北狄这是连棺材板都掏出来了。红英，这回没有悬崖，没有浓雾，平原作战，10万铁骑的冲锋，你的那些发烟罐和震撼弹可挡不住了。谁说我要防守了？雷叔，轨道铺到大楚京城了吗？铺到了，咱们的工程队日夜赶工，用您发明的定向爆破炸山开路，钢铁轨道已经直指大楚皇城脚下。冷兵器时代的巅峰是重装骑兵，很好。今天我就给这帮封建帝王上最后一课，什么叫绝对的工业动能？你打算开着这玩意儿去撞10万骑兵？虽然这铁疙瘩看起来很结实，但速度提不起来，可是会被10万大军用铁索拉停的。拉停？燕行舟，你太小看热力学了。今天本工程师缺一个烧锅炉的副手，你这北狄第一高手，愿不愿意出卖一下你的体力？给你烧锅炉，好啊！只要你这铁疙瘩能跑得过我的轻功，本座就是给你添一辈子煤又何妨？那就上车，雷叔、鸣笛，让旧时代听听新时代的心跳声。我半个妈祖，把那铁怪兽给我拉倒！锅炉压力已达峰值，燕行舟，看好了，这才是碾压！停下！快散开！楚红英，这感觉比杀人痛快1万倍。你这个疯女人，你到底还要给本座多少惊喜？这才哪儿到哪儿，抓稳了，摄政王殿下，我们的终点是旧世界的王座。妖女，你究竟想要什么？朕把皇位让给你，求你把这钢铁教授撤走。皇位，那种几百个人抢破头的封建木椅，本工程师没兴趣。听好了，从今天起，大楚与北狄的国号废除，
这片大陆将建立大一统的工业共和国。我要你们所有的铁矿、煤田、劳动力全部投入到基础设施建设中去。不从者，下一次开进这城门的，就是装载着10吨炸药的列车。你干什么？天下已经打下来了，你不用再演开路先锋了。本座说过，天下归你，你归我。大楚的皇帝向你投降了，现在北狄的摄政王也向你投降。楚红莹，我的女王，我的总工程师，这天下太无趣了，只有你脑子里的世界能让我疯狂。聘礼已经送到，这枚戒指，本座花了1个月，按照你画的图纸亲手打磨的。你愿不愿意收白本座这辈子？戴上吧。不过我得提醒你，做我的男人，以后要学的公式还有很多。要是期末考试不及格，我照样把你踹下车。